Jesus said, I am the bread of life. He who comes to me will never go hungry, and he who believes in me will never be thirsty. Our Daily Bread. This program is sponsored by Our Daily Bread Ministries. 耶稣说，我就是生命的粮，到我这里来的必定不饿，信我的永远不渴。灵命日粮。本节目是由真理文化传播基金会与佳音电台联合制作，李芳主持。Hello, my friend, and welcome to this word of encouragement from your friends at Our Daily Bread. The devotional for today is titled, Give While You Live, and it was written by John Blaise. A successful businessman spent the last few decades of his life doing all he could do to give away his fortune. A multi-billionaire, he donated cash to a variety of causes, such as bringing peace to Northern Ireland, and modernizing Vietnam's healthcare system. And not long before he died, he spent $350 million to turn New York City's Roosevelt Island into a technology hub. The man said, I believe strongly in giving while living. I see little reason to delay giving. Besides, it's a lot more fun to give while you live than to give when you're dead. Give while you live. What an amazing attitude to have. In John's account of the man born blind, Jesus' disciples were trying to determine who sinned. Jesus briefly addressed their question by saying, Neither this man nor his parents sinned, but this happened so that the works of God might be displayed in him. As long as it is day, we must do the works of him who sent me. Though our work is very different from Jesus' miracles, no matter how we give of ourselves, we're to do so with a ready and loving spirit. Whether through our time, resources, or actions, our goal is that the works of God might be displayed. For God so loved the world that he gave. In turn, let's give while we live. It's time for today's Our Daily Bread devotional scripture reading from John chapter 9, verses 1 through 12. As he went along, he saw a man blind from birth. His disciples asked him, Rabbi, who sinned, this man or his parents, that he was born blind? Neither this man nor his parents sinned, Jesus said, but this happened so that the works of God might be displayed in him. As long as it is day, we must do the works of him who sent me. Night is coming, when no one can work. While I am in the world, I am the light of the world. After saying this, he spit on the ground, made some mud with the saliva, and put it on the man's eyes. Go, he told him, wash in the pool of Siloam. This word means sent. So the man went and washed, and came home seeing. His neighbors and those who had formerly seen him begging asked, Isn't this the same man who used to sit and beg? Some claimed that he was. Others said, No, he only looks like him. But he himself insisted, I am the man. How then were your eyes opened? They asked. He replied, The man they called Jesus made some mud and put it on my eyes. He told me to go to Siloam and wash. So I went and washed, and then I could see. Where is this man? They asked him. I don't know, he said. Would you join me in going to God right now in prayer? Heavenly Father, you demonstrated your great love for us by giving your one and only Son to save and redeem us. In response, may we give our lives while we live our lives to those around us and share the good news of Jesus and the forgiveness of sin so that they may walk in true life and freedom.
Thank you, Lord. It's in Jesus' name that we pray. Amen.朋友，主内平安，我是李芳。在今天的灵命日粮，我们要接着新约的约翰福音第九章的1-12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活着时付出，活着时付出。有个成功的商人，在他人生的最后数十年，竭尽所能地捐献自己的财富。这位亿万富翁为各种不同的需要捐献现金，例如为北爱尔兰带来和平，将越南的医疗保健系统现代化，甚至在离世前，他还花费了3.5亿美元将纽约市的罗斯福岛转变成一个科技中心。他说，我坚信在活着的时候就应该付出，我认为没有什么理由要延迟捐款。此外，生前捐献比死后赠予有趣多了，趁您还活着的时候付出，实在是令人赞叹的态度。约翰福音记载，耶稣和门徒看到一个生来瞎眼的人，门徒就问耶稣说，是谁犯了罪？主耶稣一语道破，也不是这人犯了罪，也不是他父母犯了罪，是要在他身上显出上帝的作为来。趁着白日，我们必须做那差我来者的工。尽管我们所做的与主耶稣所行的神迹相距甚远，但无论我们付出些什么，都应当甘心乐意，且要凭爱心而做。不管是付出时间、资源，或是行动，我们的目标都是要彰显上帝的作为。因为上帝爱世人而赐下一切，让我们也因着爱，趁还活着的时候就为人付出吧。有哪件事是您一直拖延不愿意付出的呢？对您而言，活着的时候付出意味着什么呢？厚赐万物的上帝，我们要来到他的前面，求神让我们知道今天我们可以在哪一方面有所付出。接下来我们一块来攻读今天的经文，在新约的约翰福音第九章的1-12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活着时付出。圣经说，耶稣过去的时候，看见一个人生来是瞎眼的，门徒问耶稣说，拉比，这人生来是瞎眼的，是谁犯了罪？是这人呢？是他父母呢？耶稣回答说，也不是这人犯了罪，也不是他父母犯了罪，是要在他身上显出神的作为来。
趁着白日，我们必须做那差我来者的工，黑夜将到，就没有人能做工了。我在世上的时候是世上的光。耶稣说了这话，就吐唾沫在地上，用唾沫和泥抹在瞎子的眼睛上，对他说，你往希罗亚池子里去洗。希罗亚翻出来就是奉差遣，他去一洗，回头就看见了他的邻舍和那素常见他是讨饭的，就说，这不是那从前坐着讨饭的人吗？有人说是他，又有人说不是他，却是像他。他自己说是我。他们对他说，你的眼睛是怎么开的呢？他回答说，有一个人名叫耶稣，他活泥抹在我的眼睛上，对我说，你往希罗亚池子去洗，我去一洗就看见了。他们说，那个人在哪里呢？他说，我不知道。我们的圣经就攻读到这里。在约翰福音第九章所记载的神迹，是许多基督徒都非常熟悉的一件神迹。在这里我们看见一个生来就是瞎眼的人，他来到了神的前面，仅仅是凭着主耶稣所说的一句话就医治了这个病人。当然我们知道这个神迹啊，具有非常重要的意义。首先我们看见我们的主将泥抹在瞎子的眼睛上，这个行为是出于同情和关爱。其次呢，就让瞎眼的人到希罗亚池子去洗，这是为了试验他的信心与顺服。所以从这件事我们可以认识到神工作的足迹是借着主的恩典和他对我们的应许，当然要配合上我们的信心，我们的顺服，才能够得到完美的果效。我们在福音书里看到主耶稣曾经多次的医治瞎眼的人，可是只有在约翰福音第九章这里记录的非常的详细。尤其是这个被医治的人，他不只是眼睛被开启了，心灵里的眼睛也被开启了，因此他告白说耶稣基督是弥赛亚。他的告白可以说是另外一个神迹。同时我们可以从这一个神迹里面看清楚认识了那个时代的宗教领袖的属灵状态。主耶稣曾经宣布说，我是世界的光，可是犹太人和法利赛人他们的顽梗悖逆，对于主所说的话完全没有放在心上。就是主耶稣的门徒们，当他们看见这个瞎子的时候，他们从哲学、从神学方面来探讨为什么这个人呢会瞎眼呢？是他犯了罪，还是他的父母犯了罪呢？他们忘记了主耶稣曾经教导他们，看事情的时候，不要凭外貌看问题，也不要从哲学、神学看问题，一切要从神那里来看问题，因为只有从神那里才能够得到解决。所以不是这个瞎子犯罪，很多人认为这个人生病了一定是神在惩罚他。感谢主，主耶稣在这里说，他的病和他这个人是为着神得荣耀，为了神的荣耀才有这样的事。有些人是为了神的荣耀才遭受了这样的痛苦。是的，在我们身上，在生活当中，在工作上，我们经历了多少的烦扰，一些个意外的难处，这些往往都是为着神要彰显他的荣耀才有的。
所以每当我们看见问题的时候，或者是解决问题的时候，我们要想的远一点，高一点。高到哪里呢？高到神的荣耀。我们所做的有没有与神的荣耀连起来？从约翰福音第九章，这个瞎子的身上，瞎子得医治，都是为着荣耀神。所以神迹奇事的目的就是为着荣耀神，不是为着其他的目的。所以使徒保罗在哥林多前书十章的三十一节说，所以你们或吃或是喝，无论做什么，都要为荣耀神而做。我们来看第四节，圣经这里主耶稣说，趁着白日，我们必须做那差我来者的工，黑夜将到，就没有人能做工了。从字面我们就很容易明白，人做工都是白天去做工，到了晚上人们就要休息，除非他的工作是日夜颠倒的工作。当然圣经在这里说的白日与黑夜也有几种表征的意思。白日是指恩典时代存留的时候，黑夜呢是指恩典时代结束的时候。当然也可以说白天是指人还存活在世界上的时候，黑夜也可以说是指人去世的时候。所以我们要感谢主，当我们活在今天这个世上的时候，我们可以做神的工，也有帮助人的机会。等我们去世了，那么我们就失去了在世界上可以向神敬忠，也可以因助人而得到的喜乐。另外白日也可以指在环境上容许我们传福音的时候，那么黑夜是指环境恶劣了，反对人禁止人传福音，到了末世会有这样的时候。所以今天我们可以传福音，就要趁着白日赶快来做成神的工，赶快可以助人就快快的做，因为这些事我们的神纪念。人生实在太短暂了，匆匆的就过去了。若是数算一下我们的年日，我们可以助人可以向神敬忠的时光其实真的是不长。所以我们要抓紧每一个可以助人可以向神敬忠的机会，因为我们今天在世对神的侍奉对人的帮助将会成为我们永远的过去。所以我们应该利用神给我们的每一个时刻，按照神所喜悦的来侍奉他。正如使徒保罗对提摩太说，务要传道，无论得时不得时，总要专心呢，用百般的忍耐各样的教训责备人警戒人劝勉人。我们的主又说，这些工作是必须做的。主说我们必须做那差我来者的工，主是这样坚决的来描述他自己从事的这项特殊的工作。在福音书里，主耶稣也屡次地说他自己是奉差遣，就是奉上帝的差遣。主耶稣说这些话的时候，他也十分恩慈地将他的门徒与朋友们，就是今天的我们也是包括在一起。所以我们必须做这个工，神好像说，我有一项指定的工作是必须完成的，但不是我独自一个人来做，是你们和我必须一起来努力。在约翰福音第四章第三十五节，主耶稣对门徒说，你们举目向天观看，庄稼已经熟了，可以收割了，收割的人得工价，积蓄五谷到永生，叫撒种的和收割的一同快乐。这就是我们的主呼吁我们说，来吧，让我们一起工作，我们必须工作，是神与人的合作。而且我们蒙恩得救，我们是蒙召与神的儿子相交合作，将人带到神的面前，而我们必须要将最后的结果都要献给我们的主。严格说来，这是我们的主自己用心做的。就像约翰福音九章的第五节，主耶稣宣告说，我在世上的时候
是世上的光，主是世上的光，因为他是生命的光。世界上的人眼睛都瞎了，因为缺少生命的光，因为没有光就看不见，有了光，有了生命的光就能够看见。因为主要光照的不是我们人的外面，是人里面的光照。我们若是蒙照为主工作，那必定就有主的同在，有主的同在就有光，那么我们就无需在暗中摸索，成了徒劳无功了。所以我们可以从今天开始求神帮助我们，在未来的岁月里面将我们培养成为别人心目中啊值得尊敬的好人。什么样的好人呢？就像巴拿巴那样的好人，巴拿巴的助人，巴拿巴对神的心意，还有他那忠心的侍奉神，这些事神都纪念。所以在圣经里那么宝贵的篇幅里一再的提到巴拿巴这个人，还说他是好人，他是个劝慰子，他能够帮助人，他把自己的家产也卖了，拿出来给教会里那无家可归穷困的人，大家一起使用。所以他成为别人心目中可以尊敬的好人。所以我们也要求主帮助我们培养自己有一个好的品德，荣耀主的名。当然我们也要求神帮助我们有一颗怜悯的心。这颗怜悯的心呢，它的意义是相当的广泛，当然也包括了怜悯资助穷乏的人，也包括了要怜悯安慰遭患难的人。简单来说，就是神要求我们做一个用爱心来对待别人的人。在马太福音25章里记述了我们的主耶稣将来审判世人的情况，这正是阐述了怜悯人的具体内容。我们看圣经上我们的主耶稣说，将来审判的时候，主会将人分为左右两边，然后向右边的人说，你们这蒙我父赐福的人，可来承受那创世以来所预备的国，因为我饿了你们给我吃，渴了你们给我喝，我做客旅你们留我住，我赤身露体你们给我穿，我病了你们看顾我，我在监里你们来看我。这时右边的人就回答主说，我们什么时候看见你有这些困难帮助了你呢？主耶稣说，我实在告诉你们，这些事你们既坐在我弟兄中的一个最小的身上，就是坐在我的身上了。所以让我们就从今天就立定心志，鼓励自己成为别人眼中看为值得尊敬的人，做一个有爱心怜悯资助穷乏的人，能够怜悯安慰遭遇患难的好人。更重要的是，我们要求主让我们成为一个天天借着祷告与神相交的人，而且谦卑地服从上帝所引导的信仰生活。朋友，让我们同心地来到我们的父神面前。我们在天上的阿爸天父，爱我们的救主，主啊，求你怜悯帮助我们，让我们用行动来回应你的呼召，用甘心乐意的心来侍奉你，并且凭爱心所做的，不管是付出时间、付出资源，或者是付上行动，在爱人如己上能够彰显出我神的荣耀。感谢奉恩主耶稣基督得胜的美名，
阿们。今天我们的节目时间已经到了，愿爱我们的主在今天，因为我们爱神，求神也将那爱神爱人的心放在我们里面，使我们所做所行的都能够容神一人。主必赐福于您，我们明天空中再会了。Mighty, mighty good to me. He was.
了。